今天我们一起来认识一种对女性朋友比较友好的植物，在我们这边都有人大面积种植，它呢有很好的价值。走吧，现在我们就一起去认识一下。大家看，面前的这一片植物就是我说的对女性朋友比较友好的植物，它叫艾草，大家呢应该都很熟悉，在我国能叫得上名字的有180多种。而眼前的这种，它叫大艾，是菊科蒿属多年生的草本植物，或者是略呈半灌木状。它的特点就是个特别高，有一些长得甚至比人还高，而且叶子呢很大，正面呢是这样子绿白色，而背面呢则是这样子很多棉毛白色的。我们来看一下它这个茎杆，它的茎上有明显的棱条，而且它的上面呢也密被这种白色绒毛。大艾草就是可以用来提炼艾绒，而艾绒呢是制作艾条，可以供艾酒用的。它的全株呢都有股非常浓郁的气味。还有一种就是这样子的，它的学名呢叫野艾蒿，又叫小艾。叶子相对大艾呢会小一些，正面看起来会更绿一些，还有它这个裂片更深。这个呢是我们每年清明前会采食它的这个嫩叶苗，拿来制作艾果或者是艾饼吃的。这个哪怕它长久长大了以后，你看看过去也是这样子比较细瘦，这些呢已经是开花的了。所以大艾和小艾之间呢其实两者很好区别的。艾草它的全株都可以入药，自古以来呢都是把它当成防瘟疫的草来用，在我国呢已经有几千年的历史了。在即将要到来的端午节中呢，它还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早在南北朝的时候就开始有人会在端午节的时候在门前呢挂艾草的风俗。我们这边就是这样子，每年到端午节门上必然会插上这一个艾草。奶奶呢是说这样子呢可以辟邪防蚊虫招百福，保佑家人平安的寓意。在民间大家还经常会使用它的叶子拿来煮水泡脚泡澡或者是洗头等等。另外艾草呢它因为全株有非常浓烈的气味，农村人呢也经常会用它拿来熏蚊子。在我们福建平南本地，奶奶一辈的人啊经常都会用这个艾草的叶子拿来煮蛋吃，艾根呢拿来炖鸡，说是吃的对女人呢很好。所以在我们本地基本上都有人种植，有的是自己用，也有的一些呢是拿来端午的时候拿来卖的。大家看这个就是大艾的根了，它的根须有好多，而且有一两条还特别粗。在你们的家乡有没有这种艾草？大家平时都是怎么使用的？欢迎朋友们一起留言分享。这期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想了解更多植物知识大家可以关注我，下期给您带来更多精彩内容。我是兰兰，我们下期再会。